收拾好就带他们出去玩了。这衣服我装到我包里先。来，我往车上放东西。给你我平平淡淡的等待和冰水了。哎呦，现在摸着还是冰的。给你我轰轰烈烈的渴望和温柔，给你我百转千回的喜要减肥呀、和忧愁。再这样腿扛不住。我去退房，还有500块钱押金呢。500块钱押金，完了。他说12点前让退的，现在已经1点了。可以了，等稍后那个押金会原路退回给你。好的。那个游乐场是从哪边进啊？可以直接从这边进去也行的。沿着这条路一直走就到了。对对对。现在是不是很晒啊？对，现在会比较热。凤姐，哎，这咋玩哦？这么晒？我也觉得好晒。阿姨，你稍微，哦呦，你别给我摇掉了，阿姨，美滋滋的。哎，金哥来了，金哥来了，我看到了，租了一辆车是吗？对。20块钱1小时，把握方向，往前走。好玩吗，念念？子浩，你控制好方向，徐徐，我有点害怕。这里玩结束了，阿姨换地方了，走。所以这点菜啊，青菜可以，冬瓜白菜也可以，冬瓜可以。这种娃娃菜也可以啊。可以。想吃啥拿啥，拿了。阿姨，我要吃那个。这个也装了。对，还有这里面的豆制品都拿一些。嗯，好。靠你了，阿姨。哦。哪一种水最便宜？我用来洗菜的。这10块钱一件，哎，10块一件。拿一件。你帮我搬吧。啊，你。哎呀妈呀，我肚子疼。多少钱总共？花了500多吧，最少500、600买菜。金哥，我让你买单的，你要让雅慧买了。给他个机会。所有的冰的东西，对，冻的、冰冻的，我们去找一个可以野餐的地方就好了。走吧，出发了。这个地方好吧，金哥？好。满意吗？有风的地方都可以。满地都是含羞草，你一摸它，它就缩起来了，宝贝。你找个含羞草啊，这个就是含羞草。太害羞了，你看。我们有2个天幕，看你们要搭几个。燕燕，我给你们抓蜻蜓走。太快了。金哥，饭熟了没？还没有。阿姨有什么菜可以煮的？青菜有没有？现在我在洗了，把这个准备好了，在洗。这都是洗干净的菜了啊，全部都是拿来洗菜的，阿姨。这些，你就大方的让我给你倒着用就好了。不用再洗了，这些也干净。凤姐卡不住，能不能帮我一下？能，我来。换气了是吗？嗯。哎，你手拿走。可以了。哎，谁要吃？谁要吃？我要吃，老板。10块，扫码走。谢谢老板。在外面吃东西是不是好吃？那个，其实是一样的食材。所以说游牧民族就喜欢到处跑嘛。阿姨先吃一点。要吃，不吃就干不动活。嘿，来，老板。好，可以了。因为太沉了嘛，我就说你吃瓜，我要吃瓜，吃西瓜啦！你看我姐多会享受，真会享受你，看着夕阳，吃着东西。满上，好，来干杯！这个饮料和这个晚霞一样的颜色，慢慢吃，菜是很多，只是天黑了。
来点音乐，音乐响起，打雷了！打雷，闪电。吃豆腐，吃豆腐喽！啊，真下雨了！碗里都是雨水。我们从天亮吃到天黑，又从天黑吃到下雨。这种体验我也是第一次。第一次是吗，阿姨？过一段时间就应该出来放松一下心情了，是吧？不久不久的也出来一下啊，出来对啊了。，每天在家里也很无聊。你看你每天工作也很无聊，每天都是做家务，千篇一律的。没事出来放松放松，心情也好。喝酒酒，给我你多年以后。给我吧，还给我们太好吃。我今天吃的很撑了，金哥。再给你们3个鸡蛋啊！刚才吃了3个鸡蛋，再给你们3个鸡蛋。我不真的吃不了了，没事，这一波炒完吃了就走好吗？老板，可以吗？不是，我要把你们喂成猪呢，还等你们慢慢吃。韭菜鸡蛋是吗？好吃好吃，真好吃。等一下，我真的变成猪了，给你我平平淡全部扔掉。这是什么伞？我也看不懂。这啥？这是个伞。你躲进去的话，等下衣服会湿掉。阿姨，上车，上车，上车。和忧愁。我们收的时候下大了，来下小猫的。你别跑那么快呀！不下了，真是，收完了不下了。阿姨还好，衣服湿了没？没有，湿了湿了，拿一件吧。没事，我没事。结束结束，